哇，一眨眼的时间，其实已经6个星期了。我们的手机拍短视频系列课程已经完成一半了。但实际上呢，在这节课之后 ，Zip 就把手机拍短视频的基础内容已经讲完了。这节课之后，我们更多是把之前6节课学到的内容综合起来，然后实践。前面6节课的内容 ，Zip 可能更多倾向于是解释是什么，而从这节课之后 ，Zip 会更加倾向于解释为什么。那我们事不宜迟，探讨一下打灯和收音吧。诶，等等，打灯和收音，这不是拍摄中期的内容吗？为什么会放在后期剪辑之后再讲呢？因为对于手机短视频的制作，现实情况是我们大部分情况下都会利用自然的环境光源，还有手机自带的录音器进行拍摄的。你打开任何短视频 App， 你会发现大部分的作品都是人家直接拿起手机就进行拍摄的，很小一部分的短视频才会是架好灯，准备好录音器材，然后专业的设备开始拍摄。但如果你想提高你手机短视频拍摄的逼格，或者单纯就是有钱任性，那我的卡号精益求精是好的心态，所以今天 Z 就给大家介绍一下最常见的打灯方法，还有常见录音器材的使用方法。祝你早日 level up。3点布光法、3分构图法、3点掉头，全部都是3字头的，差不多嘛。小3， 3点布光法就是访谈节目里面最常用到的打灯方法，主要涉及3个光源：主光、辅光还有轮廓光。为了让我们更好的理解这3个光源的效果，我们需要一个全黑的环境。我们一般打灯的时候呢，先会从主光开始。主光的位置如图所示。我们现在看到的主光就是一个灯从这个方向过来，照着我们这个主角。一般主光不会正面直接照过来，因为如果这样做的话，人就会显得没有立体感。现在感觉它有点立体感，是因为这里的影子有一个明暗的对比。那当然有时候人们还是会觉得这里太暗了，那怎么办呢？这里就是辅光要出场了。辅光的位置如图所示，辅光的强度一般会比主光要弱一点，不然同样强度的光又会让物体显得很没有立体感。对于辅光，你可以用额外的灯，或者像我这里用一个反光板反射一定的光，这样子就能补到这里了，把原来的阴影给去掉。那具体要去多少呢？你可以放的给多一点，就是这样子，也可以给少一点，或者干脆就不给。主要看的就是你想要怎么样的效果。第3个要出场的就是轮廓光。轮廓光的位置如图所示。那我们在这里架了一个轮廓光。轮廓光的作用最主要就是让你的物体和后面的背景隔离开来。那隔离的效果最主要体现在哪里呢？就是在这些地方，它头发上的轮廓，还有它肩膀这里的轮廓。我们把轮廓光关掉，再看一遍。虽然也是看得清楚我们的物体，但你会发现人物跟背景的那个层次感就没有那么明显。我们再打开一遍，然后这时候我们把我们的辅光也加进来。这样子的打灯方法就叫做3点布光法。那有的人会问，Zip 背景还是很暗啊，那怎么办？如果你有额外的灯，你可以同时把背景这些地方也照亮。这时候可能是专门拿一个灯照向那边的墙面，或者我们最简单的把灯打开，重新对一下焦，然后辅光再进来，这样子3点打灯法就出来了，一个主光，一个辅光，然后还有从头上这里看到的有轮廓光。OK， 那我们3点布光的法则就讲完了。那除了了解3点布光法以外，我们打灯还有一个核心的思维，大家不要进入一个误区了，有影子并不代表是不好的。就像剪辑的思维一样，我们不单单是考虑我们需要剪掉什么，我们同时也可以考虑什么东西是不剪的。
这就好比打灯的思维，我们不单单是看灯光照亮了什么，我们也可以想打灯是要把哪些部位隐藏在黑暗中。我们来单独看一下轮廓光是怎么样的一个效果。那单纯用轮廓光，我们还可以做些什么呢？看到这个画面，第一想到的是什么？ Zip 第一想到的就是电影电视剧里面的神秘人物，给你看到是个人形，但是你看不到他的脸。如果你不是要拍那种神秘人物，你只是想表现在一个很昏暗的地方，但是你还是要看得清楚你主角长什么样子的话，那可以这样子。我用的是反光板，光从这边下来，然后反射打到他脸上去，就像这样子，好像不够亮，这样子我们就看得出主角长什么样子了。但 Zip 还是那句话，手机短视频我们不需要搞得那么复杂，一般情况下，只要看得清楚你的主角和画面里面发生的事情，那就 OK 了。而为了达到我们不需要另外加灯却还是足够亮的效果，我们就要学会用免费光源、太阳光和环境光。Zip 给大家看看我们日常环境的灯光，这个是在办公室里面的灯光，这个是上午10点左右的太阳光，这个是中午时段的太阳光，这个是下班时间的太阳光。总体来说，太阳光照在人的脸上的时候，是比室内的人造光源显得暖和一点的，而且亮度上也会比人造的光源要好一些。利用免费光源的原则就是不要太亮，也不要太暗，看起来舒服就可以了。除了手机自带的录音器以外，第一节课的时候 Zip 还介绍了这2位小朋友，这个 Zoom H1 还有这个小蜜蜂。这2个录音器材表面上最大的不同就是这个可以夹在这里，那个不行，但是实际上它们还有一个不同，就是指向性。指向性是什么？我们做个简单的测试就知道了。先看一下 Zoom H1，Zoom H1 的麦克风的头指向哪个地方，哪个地方的收音效果就会更清晰。好，我们拿起来试一下。我现在准备在这里原地打转，你就能感受到它指向性的效果了。飞飞飞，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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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飞飞，是不是？所以很明显，我对着这个方向说话的时候，声音就比较清晰，但是我把它转过去以后，明显就不一样了吧？所以这种单一指向性的麦克风录音的效果，除了跟它的距离有关以外，还有跟它的方向有关。但是小蜜蜂就不一样了哦，或者叫领夹麦。领夹麦是直接就连接手机，用自带的语音备忘录就可以录音了。先把它拆下来，我会原地同样的去转动这个领夹麦，你就会发现无论怎么转动，其实它的收音效果都是一样的。所以它是一种全指向性的麦克风，所以领夹麦的录音效果纯粹跟距离有关。形象一点理解，就是 Zoom H1 是一个感情专一的乖宝宝，而这小东西是个花心大萝卜。同时你也会发现2个录音器材上面都有一个小海绵，这里一个小的，这里也有一个。这2个小海绵是有什么作用呢？就是为了过滤掉一些环境的杂音，同时可以减少喷麦的现象。记得戴套。了解了录音器材的指向性问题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根据不同的场景用不同的录音器材。如果你观察仔细的话，你会发现刚才讲3点布光的时候 ，Zip 用的就是小蜜蜂，而不是 Zoom H1。因为当时我会在室内四处走动，不像现在坐在一个定点，所以小蜜蜂在当时的那个情况下是更合适的录音器材。虽然我们上节课已经讲过音效了，但是 Zip 最近拍了一个案例，我觉得还是值得分享的。音效不需要是电脑上现成的，也不需要一定是从网上下载的，而且有时候
网上就是找不到你想要的音效，怎么办？那我们就自己制造出来呗。我们先看一下视频案例。峨眉山的峨字怎么写？山我，山我，你神经！我说山。你们应该猜到我接下来要讲的是什么了吧？对，就是扇那一巴掌的啪。当时的啪就是我们录制过程中做出来的，肯定不是真打我的脸啊！你想想，要拍那么多遍，还拍得这么响亮，那不得疼死我？我们当时是怎么做呢？拍摄过程中 ，Z 拍自己的大腿，我扇。但是第4节课的那一巴掌是真打的，任何东西都可能打断观影过程。你真打了？所以我们拍摄东西的时候要尽量发挥自己的想象力。我们镜头里看到的东西不一定是真的，只要看上去和听上去足够真，就 OK 了。这节课我们学习了3点布光法，也学习了常见录音器材的特性，还有使用方法。恭喜你，你已经完成了手机拍短视频所有的基础内容。接下来的日子里面，我们就要用学到的内容根据不同场景应用起来。熟练掌握基本功以后，日后的短视频拍摄我们更多就是不断的练习，以及跟一起拍短视频的小伙伴互相交流、互相学习。下次见啦！